不要龟壳的乌龟。小龟是一只乌龟，它和小牛及小马住在农场里。小龟本来都过得很开心，直到有一天，小龟，快来救我！为什么我每次比赛赛跑都会输？大家都一直笑我。小龟永远都赶不上大家，他心想：都是我身上的这个龟壳那么重，变成我的负担，害我跑不快。于是小龟想到一个办法：我不要穿龟壳了，但是我没有衣服可以穿了。哦，对了，去跟洗衣店的蜘蛛买衣服好了。这时，小龟跑到了蜘蛛的家，蜘蛛正在晾衣服。欢迎光临，有什么我可以服务的地方啊？我想要买一件裤子。哦，没问题，这件应该很适合你。于是，小龟脱下龟壳，穿上了裤子。小龟一溜烟的就跑走了。这时候，小兔来找它。奇怪，怎么只有龟壳？小龟呢？哇，好轻哦，这种感觉真好。我要去找大家赛跑。小龟好开心的跑来跑去。看到了没有龟壳的小龟，大家都觉得很奇怪。乌龟啊，还是要有龟壳比较好吧？对呀，好奇怪哦。没了龟壳也被大家笑，怎么做都不好，我该怎么办？小龟回到农场，跑去问小牛和小马该怎么办。小牛、小马，我到底该怎么做，大家才不会笑我呢？你做自己就对啦。你看看我，乳牛斑点长在眼睛这儿，像不像黑眼圈啊？大家也笑我啊。但是这是我们乳牛的特色，乳牛就是有乳牛的斑点啊。这时候突然下雨了。好冷哦！以前有龟壳，从来都不怕下雨，现在，于是小龟跑去找刚刚脱掉的龟壳，可是他发现龟壳不见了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刚刚明明还在这里的。你在找什么啊？我在找我的龟壳。是不是这个啊？小龟终于找到龟壳了，但是它一点也不高兴。又要穿上这个重重的龟壳，走路慢得要命。小龟不情愿地钻进龟壳中。小龟穿上龟壳后，发现终于找到了，还是穿上龟壳舒服。虽然重了点，但是能保护我不被风吹雨淋。还是穿上龟壳的小龟比较好看。对不起，哦，我们不该笑你的。从此，小龟再也不嫌弃自己的龟壳了。